Hello，大家好，就说一下，别去买贵重的化妆品吧，如果是女生的话，这市面上啊有很多的化妆品，保养品，就是抹脸的，不管是它是护肤的呀，还是有颜色的呀，或者是功能的，都算化妆品嘛。像我的话呢，我就只擦强生婴儿宝宝霜。有一些就是之前用旧的，之前是买了一些化妆品，就是护肤的，什么去痘的呀，然后呢，清洁的呀，然后缩小毛孔的呀，美白的都有，就剩了好多都没用完。但是我没有再买新的了，这些用完也不会买新的。我就是用宝宝霜，我觉得用的非常好，因为用宝宝霜用的顺手，虽然剩了很多就是之前的那些护肤品，可是有的时候就经常都不用，就忘记用了，甚至就不用，就用宝宝霜。可是我觉得我反而比原来的状态好一点。所以我觉得，完全没有必要买很多的护肤品。你要心态上，要整个人是静的，你静，时间就不动，岁月在你的脸上就没有痕迹。所以呢，你就要保持自己是静念相继，这是一个非常高深的哲学，也是宇宙运行的规律。大家一定要懂，虽然我们看起来面对面，可是我们的世界是不一样的。你如果能够做到静念相继，你世界的时间的流速也跟我们不一样。所以呢，一定要呢去练习这个。你这样做的话是真正的保养，而且呢，要心地纯净纯善，相由心生。你心地纯净纯善的话呢，你就非常美了，根本不需要护肤品了。可是呢，你如果不去修性德，然后在脸上又涂很多化妆品，其实对你是一种伤害。一定要注意，要静念相继，要有性德，要把自己的性德磨光擦亮。也不用去花钱买很多的护肤品，省下的钱我们完全可以捐出去的。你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又节约了钱，又帮助了别人，然后呢还提高了自己的性格，而且还是美美的，多好，一举多得，加油。